金装军委批准4月30日至5月5日由导弹驱逐舰海口舰、导弹护卫舰黄山舰组成的舰艇编队将赴香港靠泊，期间编队将与驻香港部队开展联合训练，海口舰、黄山舰还将举行舰艇开放活动。这次解放军海军舰艇编队靠泊香港，是执行完海军成立70周年海上阅兵任务归舰返航途中执行的例行性的计划内的任务，将向香港同胞展示人民海军70年来建设发展的成就，展示解放军坚定捍卫香港和平与繁荣的决心和能力。